后来继续来看这件车倒着醋桶出手共拍，发生伫台北市的信义区，有一个健身教练对一个女学员有好感，啉酒了后，看到女学员甲另外一个查甫的行真晚，大吃醋起掠狂，竟然出手太共木。这个女学员因为做公亲，嘛互摔倒在地，警察赶到场压制这个教练，用伤害罪甲移送法办。穿白衫汗臭真好，这个查甫人敢若是啉酒醉，情绪真激动。对面失控，警方想要甲压制这个查甫人的朋友嘛，是要斗相共，也过违反。他们过来啊！我操啊！你们两个我操！代志发生伫台北市的信义区18透早3点外，这个穿白衫的查甫人是一个健身教练，或者失控，因为伊伫食醋。他一冲过来之前，他先骂我3字经，然后就直接挥我一拳。姓苏小姐甲朋友去台北市信义区啉酒，拄好去拄到姓罗的健身教练，因为这个教练真介意伊，看到伊甲男性的朋友做伙去尔，准咧食醋，想要甲带走，互伊拒绝。这个小气拍因朋友，这个女学员想要做公亲，嘛互伊摔倒在地。警方就到现场将伊压制。这个姓罗教练汗臭真粗勇，伫发生冲突的时，因朋友想要动嘛动伊袂调，10外警察想要甲压制嘛袂遐简单。这个代志如果发生伫人真济信义区，加在无去伤着无辜的人，毋过被拍这个姓王的查甫人收起了当时情形，犹过会惊。我觉得非常可怕。我们后面有去警察局备案，然后他那时候就被反手铐在墙壁上。坊间罗姓男子酒后情绪激动且有暴力行为，遂依法将罗男管束并带返勤务处所。健身教练敢若是啉酒情绪失控，大闹信义区。姓苏的女学员甲因朋友已经提出告诉，警方依照伤害、妨害自由罪嫌，移送北检侦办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